错局啊！ 我只想救出女儿，绝无谋反之意。给我拿下！ 等一下，过去吧。没想到啊，这……唉，当年我云游到了于都，因缘际会，便留在了白鹿书院。不久，便传来故城的噩耗。 真正是痛心不已。原以为以后再也见不到顾家人了，直到认出了未知手上戴着的那个玉链，才认出了他。顾夫人，这些年受苦了，今后有何打算呢？ 我唯一的念想，就是想把顾家的独苗叶儿抚养成人。那凤芝呢？哦，未知呢？即便过了这么多年，我一看到他，还会想起全族人的死，满地的血，满山的。 是我的亲骨肉，可我没办法，没办法不怨恨他。未知他自己在心里也有些懊悔，看得出来，他在书院同龄孩子里，比他们都要心思重些。这次。 既然他回来了，我便不会再允许他回去了。我给未知找了一门亲事。那未知自己怎么想的？他自己也是同意的。夫人，念在师生一场，也算是有缘。老朽想提个。 不情之请，让未知参加完学院的中秋会之后，再做决断吧。不必了，这事儿只会让未知生出无谓的幻想。夫人，院长，您这次来看我们，还念着旧情，我很感激。但我认为，从此以后。 我们还是断了一切联络为好。啊，夫人。院长，您请回吧。老爷，老爷，老爷不好了，不好了！春五少爷，春五少爷把药都呛出来了。<是 S 2> 哎呀，快去把最好的药拿出来！是你赶紧去请郎中来。 老爷，老爷，药都喂不进去了。再喂，再喂，灌也要灌进去。老爷，老爷，怎么又回来了？是亲家母。亲家母，您您这是……呃，里边请，请 <不用 S 2> 请请,请。不用忙，不用忙。请坐，请坐，请坐。您这府上的事，我也看到了。哎呀，这川五少爷的病。 是愈发严重了。依我看啊，他俩的婚事提前一天办、啊。啊！亲家母真是明事理之人。那依您的意思，哪天合适？不如明日一早吧。就这么办，就这么办。我们现在都预备起来。 该有的一定不会少，一定让未知姑娘风风狂狂的。那您先忙，我告辞了。来人，快送送亲家母！送送亲家母啊！哎呀，老爷，老爷，陈武少爷咽气了。老爷。 怎么进来的？偷的。姐，娘出门了，你赶紧逃吧。叶儿不想看见阿姐被逼做自己讨厌的事，不想阿姐不开心。嗯，我的好叶儿，你就告诉娘，是我逼你这样做的，别让你再受连累了。嗯、别说漏了啊。嗯、要不派人去魏家，把聘礼讨回来，哪怕退一半也好啊。 这办喜事的钱刚花出去，又要置办丧事，这当初给魏家的聘礼还是太匆忙，想的不够周全。说好的冲喜，怎么就在这个时候去了呢？老爷，外面有人让您出去一见，说是能解春家燃眉之急。什么人？不肯通明，看上去来头不小。 夫人，敢问是哪家贵人，为何要与我一见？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春家发生的事我都清楚。族长应该很为难吧？既不想丢了面子，也不想失了里子。这事发突然，我们确实还没有想出对策。那夫人有何指教？这新郎虽然死了，但契约还在。 新娘还是可以嫁过来的。您是指不多不多，毕竟是条人命。魏家若是去县衙告官，官府的事你不用操心，我已经全部安排好了，你按我说的去做便可。这那么多的嫁妆、银两、地契，若是就这么打了水漂，族长怕不好跟族人交代吧？敢问夫人。 为何要帮我、啊？各取所需。走，撤，撤，撤。 未知，什么事这么慌张？明、哎、三哥哥，你得帮我，你一定得帮帮我！你这是怎么了？有话好好说啊！我娘要我嫁给那个那个什么春五冲喜，可是我怎么能嫁给一个活死人呢？活死人？死人这父母之命，婚姻大事，媒妁之言，我一个外人也无能为力啊！哎呀，你就念念咱们俩从小就认识吗？ 我们小时候还订过亲呢，你忘了？你就告诉他们我们订过亲，这样我就不用嫁给他了。未知，此话可不能乱讲啊！我没有乱讲，你难道忘了吗？未知，未知，你个死丫头，都要去冲喜了，还敢污蔑明朗哥哥？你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什么德行？明朗哥哥跟你订过亲，你怎么好意思说这么不要脸的话？我。 这婚约简直就是无稽之谈。就是，啊，谁会相信那个未知讲的话？真的假的？不知道啊，怎么？欧阳，啊，欧阳，你在吗？你能不能帮帮我？我警告你，离欧阳远点！你要是再敢勾引他，我就闹坏你的脸！ 让你死的很难看。听不懂。我再说一遍，你要是再敢勾引欧亚，我就会挠花你的脸，让你死的很难看。 嫁给一个活死人，更不想守着青灯过一生。我知道自己没有灵根，不配学什么仙术，更不奢望什么，什么凤凰啊仙使啊。我只是想好好活着。师尊，你能不能帮帮我？您让我一辈子留在书院做杂草，我都不会有怨言的。 我帮不了你，为什么？你法力那么高强，是高高在上的师尊啊！人各有命，要各自渡，各自命中该渡的劫，此乃天道。 我也不能改变。那我敢问，天道就是无情吗？我只能说，天道只能顺应。天道人意就是麻木不仁。 谁叹息？别时意，忆往昔，心事都埋如旧泥。是你眉峰凝，起，许万里愁云。这一世与谁相遇？悲或喜，皆注定。爱恨。情。 凡人的性命转瞬即逝任何用法术改变他们命运轨迹的举动都有违天道轻则受罚重则降造天谴愿内无痛雨欲成医只盼一日仍有风来起 是无情吗？我只能说，天道只能顺。应。天道人义就是麻木不仁。我是不是说的太严重了？